作为豪门继承人，我攻略了柳如烟5年，他始终不为所动。直到熬到了第二个攻略者到来，他自信满满，上来就与柳如烟春宵一度。我自认攻略失败，准备黯然退场。谁知找不到我，柳如烟却哭红了眼，韩林来到这个世界的时候，我就知道联系统都已经将我放弃了。站在柳如烟家门口，隔着门板，我听到了两人的笑声，捏了捏手中的巧克力盒子。我转身离去，这是最后一次机会了，我还是失败了。有时候你不得不承认，人与人的磁场是一种很微妙的东西。比如明明柳如烟是我的攻略对象，我却一不小心真的爱上了她。比如不论我如何努力，她都不肯向我迈出一步。 门带头的欢声笑语，就像利刃一般扎在我的心头。感情里的事情似乎从来没有公平可言。韩林不过是才刚刚来到，就得到了我5年都得不来的柔情对待。我回家，静静等待系统的惩罚，可却没有等到。午夜12点，系统姗姗来迟。我去给你做了特殊申请，他的声音依旧是那个温柔的女生，只是听着气喘吁吁。鉴于你除了攻略对象，其他方面都在这个世界表现不错，还将讲师集团的规模扩大了2倍。为这个世界做出了一定贡献。现在有2个后续方案可选：一是给你换一个攻略对象，仍然是5年时间。如果攻略成功，你可回到原来世界，并恢复健康的身体；二是 攻略取消，你没法回去原来世界，但可以留在这里继续以讲义的身份生活下去。我愣了下，换个攻略对象，在原来的世界，我并没有谈过恋爱，唯一笨拙的爱和真心都给了这个世界的柳如烟。5年时光已经耗尽了我对爱情的所有幻想，而留在这里原来第世界，我体弱多病，常年缠绵病榻，也没有什么亲人朋友。这里虽是因攻略而来的世界，可有亲人朋友和我一手做大的讲师集团，无数个不眠夜。我和集团的伙伴们一起做策划、谈判、商讨，开疆扩土。我真心对待这里的每一个人、每一件事，舍得吗？我抹抹眼角，涌出的潮意，真的舍不得。我选二。 攻略者真的想好了，一旦选择二，你就再也不能回去原来的世界了。我闭了闭眼，谢谢你，系统也叹了口气，咱俩就别客气了。这5年你已经尽力了。再说咱俩搭档这么久了，我虽是系统，也是有感情的呀。你的努力我都看在眼里。是柳如烟眼下配不上你，今天最后一天了，明天我就去做下一个工作。讲义，祝你在这个世界未来的每一天过得开心。柳如烟的脸又浮现在脑海。是啊，连系统都和我有了惺惺相惜之情，可见柳如烟到底是有多讨厌我呀。但是没关系了，我以后也不会再喜欢他了。第二天，我照常去公司上班，打开手机处理工作，信息置顶仍是柳如烟最后一条，还是我发给他的那条信息。 柳如烟的脸又浮现在脑海。是啊，连系统都和我有了惺惺相惜之情，可见柳如烟到底是有多讨厌我呀。但是没关系了，我以后也不会再喜欢他了。第二天，我照常去公司上班，打开手机处理工作，信息置顶仍是柳如烟。最后一条，还是我发给他的那条信息。柳如烟，我学会做你最爱吃的真人巧克力了。周末我送到你那里好不好？信息并没有回复，石沉大海，一如既往，这漫长的5年。除了印象里那几碗他难得的动情，接碗如我一人的独角戏。第一次是我和他都在商会上喝多了酒，回去路上我拉扯着他的袖子不肯放开，还将他的真丝高定长裙吐肥了。他难得没有对我冷眼，明明自己也醉了，还淡定的处理完我和他身上的污渍，将我带回家，给我刷牙洗脸后，将我扔到了浴缸里。那晚我神志不清，树袋熊一样抱着他，唇上的
我昨天晚上吃了一顿饭了，午觉被吵醒，人难免烦躁。可我没想到，三点的时候，小赵又进来和我说柳如烟胃疼，好像是吃了太辣的东西。小李那边着急，柳总不肯去医院。小赵道，他说以前柳总胃疼时，您好像给他做过什么药膳汤。百度，让他自己百度。我抬起头，如果百度了还是不会，建议早点去医院，毕竟过敏严重会死人的。其实也怪不得小李，以前我关心柳如烟，他一点小病小痛我都着急的不得了，久而久之，他都习惯了通知我。而这时，前台又打来了电话，蒋总，前台有一位叫韩林的先生找您。 他说和您说攻略两个字，您就能明白。我摸了下，让他上来吧。韩林进到我办公室后，好奇的看来看去，你就是系统说的。我之前那个攻略者呀，他大拉拉的坐在我对面，我叫你名字行吗？我点了点头，都可以。那个，你真的5年都没拿下柳如烟吗？我沉默了下，对，好奇怪，我觉得他还蛮好搞定的呀。他耸耸肩，昨晚他都让我在家过夜了，我愣住了。当然了，是在他喝醉的情况下，最终也没搞成。他眨眨眼，不过他也太容易醉了吧，应该是很容易推倒的类型了，嘴唇也蛮软的，感觉不错呢。韩林，我打断他，你来找我，到底是有什么事？哎呀，他看似懊恼，兄弟，我是。
只想向你寻求个帮助吗？就是柳如烟吗？不是很爱说话，中午到两点还没吃饭，我也不好干坐着，对不？可问他爱吃什么，他也不说，只说让我看着来。结果我就暗自己喜好点了外卖了。结果他吃完毛血旺就开始胃疼，我都吓死了，就怕昨晚的好感度因为这给降下来了。我听他的秘书说，柳如烟之前的午饭都是你在做，那兄弟你一定知道他的喜好了，反正你也不攻略他了，就把攻略经验传授给我呗。兄弟，帮个忙啊！我其实并没有什么攻略经验，我摇摇头。这虽然是我们接的游戏任务，但这里每个人都是活生生的，我始终觉得应该用真心换真心。他看着我，似乎不太明白。 可是他们不就是攻略对象和NPC吗？这里其实和我们所在的世界并没有什么两样。我轻声说，不管是想攻略谁，你还是要去用心了解对方才行，而不是用所谓的经验。可我没有时间啊，他默了下，叹气道：“我是为了母亲来的这个世界，我母亲快不行了，我必须一年内完成任务才能救母亲。”他痛苦地将头埋进双手里。兄弟，我真的必须快点完成任务，完成任务我才能回家。算了，我起身，从书柜里拿出一个小本子，这个本子里是我这5年来自己研究的特制食谱，还有他万一过敏或胃疼时照顾他需要注意的事项。如果对你有用，你便拿去吧。他赶忙接过，却在翻看了几页后，忍不住惊呼：“天啊，这也太……” 细致了，真是没有比这个更详细的攻略了。这不是攻略，是真心。可我这次却说不出口啊，毕竟想想也是可笑。我一个失败者，有什么资格去说这些？对了，兄弟，再拜托你一件事啊。他双手合十，虽然柳如烟知道了你是攻略者的事，但我是攻略者的事，麻烦你帮我对他保密啊。拜托拜托，我怔住了。你说什么？你说柳如烟知道什么？韩林翘起腿，昨晚他喝醉自己说的呀。他听到过你和系统的对话，知道你在攻略他。韩林的话确实如石子入水，让我心中起了一圈涟漪，但很快这涟漪便消失了。知道或是不知道，又怎样呢？总之一切都结束了。过了几日。 我去参加一个商务宴会，柳如烟也去了。她身旁的果然是韩林。她挽着她的胳膊，我不过扫了一眼，便转身和其他人继续微笑寒暄。社交也是个体力活，可有时却不得不做。而我正和谢氏总裁聊着，他突然向我身后招了招手：“刘总，这边，回头。”只见柳如烟走了过来，韩林并不在他身边，刚才还想见到了蒋总，怎么没见到你？谢氏总裁是个活泼性格，我最近听到一些传言说两位好事将近，是不是真的呀？以前也不是没人打趣过我和柳如烟，每次我都会傻傻期望他会说出让我惊喜的话，也是够荒唐的。柳如烟神色平淡，虽没像往常一样黑脸，但也没有吭声。 谢总，谣言罢了，不可信。我拍拍他，而且刘总今天带了男伴来的，长得很帅气，您没看到？哎呦，谢氏总裁目光玩味的在我俩脸上掠过，我还真没看到呢。又随意聊了几句，我找了个借口离开。上了二层阳台，这里有个沙发，我每次累了都喜欢坐在这里休息，椅子后面有一个门，连接的是二层的一个休息厅。这个门不隔音，我才坐下。里面熟悉的男生便清晰穿了过来。系统啊，蒋一他可真够傻的，你们选攻略者的时候不面试吗？哈哈哈哈，不会只看脸吧？我就在他面前演了演而已。他居然就真信了我妈得病的鬼话，是我演技太好还是他太傻？傻乎乎的，也就。 长得还能和我有一拼，怪不得5年都搞不定柳如烟，真是服了。说实话，他一个留在这个世界的失败者，现在不过是我这场游戏中的 NPC， 居然还教育我让我真心对待每一个人，哈哈哈，好搞笑，好丑。我说里面一下安静了，嘻嘻窣窣的一阵响动，门开了，韩林脸色发白的站在我面前，蒋一，给你个忠告，我诞生到这扇门并不隔音，你影响到我休息了。他脸上的表情变了又变，兄弟你别误会，我不是故意那样说的，无所谓了。他有些急，你一个大男人不会这么小心眼，因为这就把我是攻略者的事告诉柳如烟吧。我摇摇头，不会的，我没兴趣参与你们的事，你大可。 放心，只是以后请你不要出现在我面前，也不要来找我要什么攻略，因为我不喜欢。他咬了咬唇，终是说了个行，转身走了。大约是去找柳如烟了。阳台终于重归安静，我闭目养神了一会儿，一睁眼却看到柳如烟站在面前，不知道什么时候来的，也不知道看我看了多久。每次累了都躲到这儿，他开口道：“有事。”我起身皱眉，他默了下。韩林心思很简单，我和他就是普通的上下级关系，你不要因为我带他来这里就去为难他。 原来是来兴师问罪的。我看着柳如烟，突然间多少有些微过去的自己感到不值。柳总多虑了，我笑笑，您地助理，我为难他干嘛？难道因为嫉妒他可以陪在你身旁？他皱起眉头，你不要故意这样说。柳如烟，我已经不攻略你了。他愣住，说什么？是以至此，也没必要藏着掖着了。你早就知道我是带着攻略任务的，对吧？我笑笑，是那一晚。对吗？韩林和我说了之后，我想了很久。我和系统的对话，从来都是在无人的时候小心翼翼进行的。唯有那一晚，我和他第一次的那一晚，半夜我酒醒，只觉心中的甜蜜满的要溢出来，怎么都睡不着。看着熟睡的柳如烟，我蹑手蹑脚下了床。 跑到客厅，将系统叫了出来。系统，系统，我是不是马上就要攻略成功了？怎么说呢？亲密关系并不等于攻略成功，还要他爱上你才行呀。我想起他睡前热情的吻，自信满满，他会爱我的。系统笑了，那我提前祝你成功呀。到时候我估计也会开心的转圈圈。又和系统说了几句话，卧室突然传来微弱响动，我连忙噤声，轻手轻脚回到卧室。柳如烟依然酣睡，我放下心来，想必那个时候你其实醒了，听到了我和系统的对话，对吧？我笑笑，他没说话，算默认。很抱歉打扰你这么久，但你放心，以后都不会了。我转身离开，手却突然被他抓住。你说以后都不会。 是什么意思？他瞪大眼，声音却含着一丝不易察觉的轻颤，意思就是因为你不爱我，我的攻略任务已经以失败结束了。系统已经走了，我以后都不会再攻略你了。你可以放心，以后我不会再和你有工作之外的交流。当然，如果你连工作交流也不愿意，我可以逐步缩减和柳氏合作。虽然我觉得没必要和钱过不去，转身离开。所以你这么多年说喜欢我，就只是为了攻略？背后突然传来他的声音，我脚步一顿，他走近一步，你就当真只把我当攻略对象，一点别的感情都没有。不是的，可当汹涌的爱意消失殆尽，解释又有什么意义？随你怎么想吧，人总是爱相信自己愿意相信的东西。
柳如烟几步上前，抓住我，匆忙的像在抓住什么即将失去的宝物。可我根本就不是他的宝贝，从来不是。你一直在骗我，对吗？你根本就不爱我。他盯着我的双眼发问，我知道他想得到什么回答。一个证明他并没有猜错，也没有做错的回答。我迎上他的目光都是真心。我说什么？他愣住。我是带着攻略你的任务而来，可我也是真的爱你。柳如烟，商场沉浮，你和我一样，明明惯会洞察人心，难道就从来没有觉察出来我对你过往皆是真心？我离开时，柳如烟还呆呆站在阳台，和几位商界伙伴又寒暄了一会儿，我准备打道回府，小赵在门口等我，想走就回去吗？是，柳总那边不等。以前一起参加活动也好，出席会议也好，我都会等柳如烟一起。她天生不胜酒力，可人在商界不可能不喝酒，每次不看着助理将她扶上车，我不放心。可是小
打趣道：“小姨也不小了，打算什么时候结婚啊？”以前这种场合也不是没有长辈打趣过我和柳无烟。我喜欢她的事，明眼人都看得出来，但她从不接话。我起身，笑着给这位奶奶斟酒：“我还单身呢，如果您有认识的合适的，欢迎您给我介绍啊。到时候成了结婚，我给您包大红包。”八大，对面柳如烟的杯子倒了，佣人手忙脚乱帮她擦着桌面、裙子以及胸针上的污渍。胸针我自己来，谢谢。她轻声：“如烟也是啊，要不要奶奶顺便也给你介绍一个？”柳如烟擦拭胸针的手一滞：“不用了，谢谢奶奶。”在场包括我奶奶在内的老人都是人精。又吃了一会儿饭，我奶奶突然问柳家老爷子想不想和他下一局棋，刘老爷子自然应战，而其他几位爷爷奶奶则纷纷表示要去观战。饭桌上一下就剩下了我和柳如烟。说实话，以前这种独处机会我开心都来不及，我会绞尽脑汁想些新鲜有趣的话题讲给他听，可现在却没了说的欲望。大厅另一侧热闹非凡，下棋的、看棋的、想指导棋的，我和柳如烟这一侧却除了两人的碗筷声再没其他声音。面试你做的？他突然问。我面试技术活。你和谁学的？我放下碗，你如果觉得不好吃可以不吃的。他愣住了。我不是，我吃饱了。我起身去了三层露台，奶奶好热闹，所以我今天在露台准备了烟花，谁知他居然跟了上来。我来帮忙吧，已经安排好了，一会儿下去等着看就行。可他还是没走，还有事。昨天去商场刚好看到一条领带挺适合你的，搞错了吧，今天是我奶奶生日，不是我的。空气又陷入，正当我检查完一切准备下楼时，他突然又开口。那晚我是都听到了你和那个系统的对话，我当时很受不了被欺骗，所以第二天一早才离开的。你并没有都听到？我说。什么？他愣住。其实那晚后来我还说了其他的话，确认他睡着后，我跑到另一个屋子里悄悄地又问了系统一句话。我问系统，如果我最后攻略成功，是否可以选择留在这个世界。我抬头看向漆黑的夜空，我说，我舍不得离开你，我想和你永远在一起。那晚我好开心，不只是因为我们关系的拉近，更因为系统他最终答应去帮我申请攻略成功后让我留在你身边。留在这个世界也许一语成谶，我到底还是留在了这个世界，只是和柳如烟再无关系。说吧，我转身下楼，柳如烟怔了下追了上来。阿姨，蒋总，大门管理处说有位韩先生找你。张妈在楼梯口说。韩林，他来干什么？我疑惑出门，只见韩林手里捧着一个礼物盒站在别墅门口。柳如烟跟了过来，看到他同样疑惑。你来做什么？听说蒋奶奶过寿，所以做了份小礼物。他结结巴巴，蒋总不会嫌弃的对不对？我记得明明和他说过的，不要再出现在我面前。蒋总能过来一下吗？他看似小心翼翼，我走了两步上前，他突然凑近到我耳边。兄弟，我攻略到关键阶段了，借你眼下戏啊。说着他突然抓住我的手，将手中的礼物自己扔了出去，整个人向后几步跌坐在地上。他表情痛苦，越过我看向柳如烟，而我背对着柳如烟，他那个角度看不清我的手上动作。突然明白了韩凌的用意，我叹了口气。果然柳如烟快步走了过来。怎么了？他皱着眉。如烟，他维持着倒地的动作，可怜巴巴，我只是想把礼物送给蒋总，可是你并没有得到邀请，本来也不应该来。柳如烟冷声。十什么？他瞪大眼睛，似乎不能理解为什么剧情没有按照想象发展，可这个结果其实早在预料。我认识的柳如烟是不会被这种小伎俩所左右的，她也许曾经对我冷漠，但并不是小说中的无脑女主，要是连这么简单的小把戏都看不出，柳家早被她败完了。韩林这招利用我的险棋走错了。最终柳如烟打了电话给别墅区管家，保安将韩林请了出去。周遭重归安静后，柳如烟转头看我道了句抱歉。今天是我奶奶生日。我叹气，你的小男友这么礼貌，万一被人拍了上新闻，烦请刘总还是要关注解决一下好吗？柳如烟皱眉，他不是我的小男友。他突然挡在我面前。蒋毅，我喜欢的是你。我愣住了，莫名看他。他拉起我的手。柳如烟的手很好看，过去曾经多少次我期盼着这样好看的一双手会主动拉起我的手。我想清楚了，我喜欢的是你。我之前只是以为你是别有用心接近我，我不想自己喜欢上只是为了完成攻略任务而利用我的你，我不想自己付出了感情却收获了欺骗，所以才。柳如烟，我曾经听过一句话，我打断他，真爱是从不会骗人的。我轻轻甩开他的手。柳如烟，你并不爱我，你爱的只是不想受
伤的自己罢了。放完烟花，送走所有客人后，我回了别墅。这些老年人啊，都吃的好少。张妈边收拾边说：“姥姥，胃口都小了。”说着，她突然扑哧一笑，也就柳家小姐吃的多，面一根都不剩的，这么能吃，怎么看都不像是个爱过敏、胃不好的。我笑笑，上楼去找奶奶。奶奶在书房对我兴奋招手：“小姨，快来，我在复盘刚才和老柳的棋局，你看看我这一步怎么走才能回。”我走过去坐在对面，想了想，轻轻落下一子，妙。奶奶拍手大笑：“真是妙，说起来你的围棋还是我教的，真是青出于蓝胜于蓝啊。”她感慨：“是您教的好。”和柳家那丫头最近闹别扭了，她状似无意的问。我沉默了下：“奶奶，我不喜欢她了。”奶奶拿着棋子，目光矍铄：“喜欢了5年，说不喜欢就不喜欢了。”是，我低着头：“您是不是觉得我这样太任性了？”空气安静，她突然放下棋子，挺直脊背：“孙子，你觉得这世上什么样的人有任性的资本？”我抬头疑惑看她：“20来岁就接手了一个集团，短短几年将集团扩大了2倍，做出了她爷爷奶奶半辈子都没做出的成绩。你觉得这样的人有任性的资本吗？”奶奶，我呆呆地看着她，她笑了起来，探身摸了摸我的脑袋：“你呀，就是太不任性了。你如今能任性，奶奶高兴都来不及。”眼角发酸，我上前像个小孩子一样抱住奶奶的脖子：“谢谢奶奶。”傻小子，他感慨：“这世界上啊，除了爱情，好的东西多着呢。”奶奶生日过后，我又投身到忙碌的工作中。这天，我正在办公室里办公，门突然开了，居然是我一直在国外开模特公司的远房表妹。她带着10个肤色各异的帅哥走了进来。这是干什么？表妹在旁边的沙发上坐下，递给我一个盒子：“这是咱家老太太送你的礼物。”我莫名接过盒子，拆开，里面是一张纸条，上面是奶奶的笔记：“孙子，奶奶不是迂腐之人，奶奶不论如何都支持你。”茶水差点一口喷出来。你能不能给我解释一下这是怎么回事？我咬牙切齿地看着表妹，她无辜地瞪大双眼：“难道不是吗？我今早去看老太太，她说你还没女朋友。”我于是给老太太普及了一些知识，老人家深思熟虑后了好久了，然后就和我说让我带着人来了。这都是我们公司最好的模特，你看看你喜欢哪个，留下陪你聊聊。限你1分钟之内将人都给我清走。表妹：“不要啊哥哥，我好不容易才将他们带来的。”看着面前10个帅哥，我捏了捏眉心：“这样吧，让他们去外面办公区帮公司员工送送甜品吧。”“啊，你真的不留下一个吗？你公司第3轮融资是不想要了是吧？”表妹立刻变脸，马上就出去。10个帅哥出去后，表妹却还磨磨蹭蹭：“还有事。”她凑了过来：“哥，我听说你办公室后面有个建的超好的健身房，让我看看呗。”以后还和老太太胡说八道的话，我手指轻点桌面：“绝对不会了。”他举双手保证：“行吧，我的办公室后面是建了个私人小型健身房。”我带着他过去，指了指器械：“你要愿意，可以自己选喜欢的练练。”表妹于是兴冲冲的去撸铁了。算了，他开心就好。正当我在跑步机上跑得不亦乐乎时，旁边撸铁的表妹突然停了下来，她紧张兮兮：“哥哥，对面大楼好像有个女变态。”啊，她走过来指给我看：“诺，对面那个女的一直在看我们好久了。”我看了一眼，柳如烟就站在对面楼的办公室，她手上端着茶杯，目光死死地看向这里。表妹常年在国外，并不认识她，瑟瑟发抖问：“她该不会是偷窥狂吧？”“别管了。”我淡声道：“把帘子拉上吧。”“得嘞。”她开心地去拉窗帘，却不小心绊了下。我赶忙去扶她，这个姿势在对面看来多少有点像在接吻。而随着刷的一声，窗帘拉上了。下班时间，表妹带着10个帅哥来和我依依惜别，我眉毛抽筋，和他说没事不用再来了。毕竟整个下午感觉就没一个女员工在工作状态，甚至个别男员工都没有。走到秘书处，小赵还没走，怎么还不下班？我随口问他，愁眉苦脸：“因为小李今天要加班。”“小李，柳氏的小李，他加班和你有什么关系？”“他是我女朋友。”蒋总估计是反应过来自己说了什么，小赵赶紧站起身，看起来快要哭了：“那个，我们不是，没关系。”我虽惊讶，但却没打算干涉：“挺好的呀，恋爱自由，你别因为我有什么顾虑。怪不得柳氏什么八卦他都知道。其实我俩也是因为帮您和刘总传话送饭啥的，慢慢走到一起的。”他有些不好意思：“对了，蒋总，您知道吗？刘总受伤了。”刘总不知道怎么回事，下午被茶杯碎片割了手，小李要送他去医院包扎，所以现在还没下班。您好像不怎么关心。他摸了摸头：“是啊。”我笑笑：“所以以后关于刘总的事都不必和我说了。”第二天，我在公司一层大厅见到了柳如烟，她的右手还绑着纱布：“可以给我点时间吗？”他轻声：“柳如烟。”我叹了口气：“如果是工作的事，让下面人就可以；不是工作的事。”他拦住我：“求你了，阿姨，5分钟，就5分钟。”我皱了皱眉，看向他，他伸手握住我的手：“阿姨，如果你在意的是韩林，因为他生气，我已经和他说清楚了。我承认我当初有拿他气你的用途，我讨厌总是被你拿捏的自己，我想让自己去喜欢别人，去试着喜欢一个真心对我的人。可我发现自己做不到，如今我才发现自己根本受不了你身边有别人。”他放柔了声音：“别生气了，好吗？”“柳如烟，你误会了。”我淡声说：“我们两个的事和别人无关，我也不是在和你生气，我只是不爱你了。而你可能并没有分清什么是占有欲，什么是爱。过去5年，明明心有芥蒂，却不和我说，不愿喜欢我，却从不拉黑我，接受着我的好，却总是推开我，又总是让我怀抱着一丝希望，期盼着也许这一次、下一次，他就会回头看看我。你只是不愿原本属于自己的东西被抢走罢了。”“不是的，不是的。”他表情痛苦，拼命摇头：“我真的爱你。”两人拉扯之间，我却突然看到了韩林，他就像个幽灵一样站在门外，四目相对。他扯出一抹笑走了进来，柳如烟顺着我的目光回头，也看到了他。“如烟，你为什么不接我电话？”他上前一步：“你为什么让人力和我谈解约？你为什么不见我？”韩林。柳如烟皱眉：“也许开始是我让你有了误会，但我们已经说清楚了。”“说清楚什么呀？”他突然叫嚷起来：“我喜欢你，我爱你，你难道看不出来吗？我们见面时，你明明说我性格爽朗，说我心地善良，说我声音好听，你明明就动心了。”柳如烟默了下：“很抱歉，你很好，我也知道你是真心喜欢我，可我真的不喜欢你。”韩林呆呆地看向他，
突然抬起手指向我，是你，对不对？你和他说了，对不对？说我是攻略者，对不对？什么？柳如烟怔住，你怎么可以这么恶毒？他将我之前给的本子砸了过来，你是在利用我验证他的真心。你明明攻略已经失败了，到底还在见个什么？你误会了，我没和他说。我淡声道，我对你攻略成功与否并没有兴趣。你骗人，你没有告诉他，那他为什么不喜欢我？他的目光中满是怨毒，你就是自己不成功，所以也不想我成功。面对胡搅蛮缠的人，并没有讲道理的必要。保安，我转头，立马有人上前，韩林被赶到了门外，仍在大喊大叫。而柳如烟在听到攻略两个字时，就一直愣在原地。他颤着手，弯腰捡起地上的本子，这是他问我要的，既然他不需要了，那扔了吧。可他却紧紧揪着本子不放手，似乎仍然未从震惊中缓过神来。你看，柳如烟，你曾经所认为的、笃定的，不一定都是对的。真心到底该怎么判断？你从来都不懂，而揭露真相的时刻却来得比想象中更早，更出乎意料。阿义，他说的，他颤着声音，都是真的。我直视他的双目，淡然道，我和韩林都是攻略者。那之后，柳如烟开始变得殷勤，办公桌上的午餐，每日的关怀信息，时不时的小礼物。听说他在学做饭，一切似乎都反过来。他突然放低了姿态，说会将我以前做过的事情都为我做一遍，可我却心无波澜。几个月过去，我除了工作都不怎么理他，他却依然坚持。这天下班时，天空下了蒙蒙细雨，我走出公司大楼，发现他和往常一样站在公司门口等我。这一次我没有目视他，而是走了过去。一起走走吧，他的眸子亮了起来。好，两人没有打伞，走过了街角。你还记得第一次和我见面是在哪里吗？他愣住了，是在这个街边咖啡店。那一天我很兴奋，因为在这个世界长到22岁，我终于可以知道我的攻略对象到底是谁了。然后我就看到了你，一见钟情，一眼万年。后来系统和我说，我的攻略对象就是你。你知道那一刻我有多开心？我一眼就喜欢的人，居然是我的攻略对象，天底下哪里去找比这还要幸运的事？阿义，他局促地伸出手，我避开，微笑看他。如烟，这件事一直是我放在心中的一个秘密，一个属于心动的秘密。刚开始攻略你的时候，晚上睡觉前，我曾不止一次想过，我们新婚夜，我要如何将这个秘密讲给你听？我会先轻轻地吻你，故弄玄虚，等你求我，再悄悄趴在耳边告诉你，老婆，我其实有个系统，他让我攻略你。可是你知道吗？在系统让我攻略你前，我居然就喜欢上了你，只是没料到，想象中的那一夜，我等了5年都没有等到。阿义，他抓住我的手，眼圈发红，以后我再也不会让你等了。你理解错我的意思了。我摇头，打断他。我之所以现在可以平静地和你讲起这些，是因为我真的放下了那5年的满腔热情，对你的爱早都已经没有了。柳如烟，在最开始的地方，我们结束吧。柳如烟愣住了，半晌，他摇了摇头。阿义，我不会放手的，我爱你。我知道我意识到爱你已经晚了，但现在弥补并不是来不及。阿义，我会加倍对你好，以后的日子我会陪着你，你想去哪我都陪你去，你想做什么我都陪你做。太晚了，不晚了。他使劲握着我的手，现在难道不是最好的时候吗？你不用再有攻略的压力，我也认清了自己的内心，你给我一个机会，我们以后都好好的，好吗？此时不远处突然传来一声冷笑，你们好好的，那我呢？我回头，居然是许久不见的韩林。柳如烟，这几个月我为你做了那么多事，你为什么视而不见？你怎么可以这么冷血，这么狠心？你知道我攻略失败会面对什么吗？你凭什么不喜欢我？你怎么可以不喜欢我？蒋毅，脑海中突然响起系统的声音。系统，我愣住了，你回来了，我怕你有危险，小心对面的攻略者。总部提示他精神状态达到了临界值。话音未落，对面的韩林已经掏出了一把刀，脸色惨白，笑得可怕。为什么蒋毅攻略失败可以全身而退，而我却要被抹杀？系统，你在哪？你出来啊！他拿着刀大叫，蒋毅他作弊啊！他为什么可以不死？他一样失败了呀！对面的系统似乎说了什么话，我不要，我不要！他歇斯底里的喊着，突然持刀向我冲了过来。小心！柳如烟大叫。那一瞬间，我直接转身夺刀劈掌，将韩林按压在地上。什么？他不可置信的回头，目光涣散。怎么可能？我家里怕我被人绑架，从小就练武术，对付你还是简单了点。我松手，他跌坐在地。我曾经和你说过吧，这个世界的人并不是你游戏的 NPC， 不管是想攻略谁，都先要了解对方，而你都不了解我，就敢向我拔刀相向吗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！他喃喃自语，突然又哭了起来。求你了，系统，再给我一次机会吧，我可以的呀！求你了，不要！时间到了吗？还有时间的不是吗？我会让他爱上我的。他马上就会爱上我了呀！我刚才差点就杀了蒋毅了，杀了他柳如烟就会爱我的。实在不行我给他下药啊！我可以的，求你！远处的钟楼响起了中午12点的整点钟声，他的声音截然而止。韩林被抹杀了，医生和警察很快就到了。韩林的死因被诊断为突发性心脏病。他和我选择的游戏路径不同，我是选择从小在这个世界长大，等待任务降临，而他选择的是半路进入一个世界，直接接受成型的身份并完成任务。他在这里没有亲人朋友，现场很快被处理干净。系统，他在别的世界还会有机会吗？我轻声问。系统叹了口气，他之前签的是快速游戏任务合约，要的奖品不光是原世界健康的身体，还有数不尽的财富，想要的越多，相应的完成不了的惩罚也是最重的。他的系统如果不按规定抹杀他，自己出了差错，以后升职加薪也要受影响的。如果他的系统为他求情，那最好的结果估计也就是回到原来的世界，但他在原本的世界本来也活不了多久了。我叹了口气，为什么会这样？柳如烟怔怔地问。他就真的死了？游戏规则，完不成攻略任务就要被抹杀。我回答道。可是你不是好好的，那是我的系统帮我做了特殊申请，如果没有他，在你遇到韩林的那一天我已经死了。这本来就是一个残酷的游戏，一场用生命做
赌注的游戏。我们这些在原世界苟延残喘的人，来到这里皆有所图，自然也要遵守并接受游戏规则。只是我幸运，在本该冰冷的游戏中窥见了一丝温柔。怎么会这样？柳如烟喃喃道。怎么会这样？怎么可能真的会死？我不知道。他抬起手，微微颤抖。阿义，我真的不知道。你是不知道。我转头避开他的手。可五年来，你有无数次机会可以问我，我也有无数次想要倾诉，却每次都被你冷漠推开。多少次回眸时，他移开了视线；多少次试探相拥，他转身离开。完不成任务，面对死亡的恐惧，得不到爱，内心的痛苦与虚无。我多希望他可以回头看看我，哪怕没有安慰的语言，只是听听我说话都好。可他从来没有给过我可以开口的机会，已经够了。他上前拽住我的手，颤着声音：“阿义，是我错了，是我错了。妄图验证你的真心，不珍惜你的爱意，是我自卑又自傲，不愿相信你是真的喜欢我，又不愿放下架子去主动找你。你明明将最宝贵的爱都给了我。”甚至差点付出生命。阿义，他红着眼，语气恳求：“再给我一次机会，好吗？”我摇头：“已经结束了。”“不，没结束的。攻略任务结束了，可你内心还是爱我的，不是吗？”他执着地拉着我的手，与我十指紧扣：“你没有离开这个世界，这不就是天意吗？我爱你，这一次我来追你，我们可以重来的。”我摇摇头：“这个世界上，并不是所有破镜都能重圆。这么多天了，你还没明白吗？”我轻轻后退一步：“我确实没有离开这个世界，但我要离开你。那个晚上，从我躺在床上等死的那一刻开始，我就不爱你了。这个世界除了爱情，还有很多值得爱的人和事，家人、朋友、事业、自己。我爱你。”他眼角潮意汹涌：“阿义，我真的爱你。”我一下一下掰开柳如烟握着我的手指：“柳如烟，你的爱来得真的太晚了。”那之后，为了让柳如烟断了念想，我还是将她拉黑了。一段日子过后，奶奶和我说，柳如烟辞去了柳氏总裁，将公司交给弟弟，离开了海城。小李说，柳总是去找系统了。小赵说，系统，他说这个世界存在系统，如果能找到那个什么系统，可能就能找到重生或者回到过去的方法。我听了觉得很唏嘘，有什么用吗？与其想着重活一世，不如珍惜未来会陪在他身边的人。也许他也知道这辈子都找不到像蒋总明对他那样好的人吧。小赵感慨，小赵和小李要结婚了，我给他放了婚假，顺带也给自己放了一天假。我的系统在这边帮忙处理了寒灵系统留下的一些事情，现在要走了，我想送送他。拿着啤酒，我去了海边，坐在礁石上。系统，我叫他。这几天我一直在想一个问题，你说为什么寒灵的任务期限只有一年，而我呢却有五年了？他结结巴巴，我笑了笑。按理说，虽然我们选择路径不同，任务期限都应该是一样的。其实你之前每年都给我做特殊申请了，对吧？他沉默，似乎有些不好意思。你用什么给我换的这五年？就我的绩效奖金。果然啊，你有没有后悔过呀？我笑，毕竟和我这么笨的人在一起蹉跎了五年，应该很影响你的职业生涯吧？没有回答。系统，阿义，他的声音听着格外认真。我从来没有后悔，因为我一直认为用心活着的人应该被世界温柔以待。我愣住了，夕阳落在海平线上，海鸥成群飞过，眼角不知怎么的就有点发酸。谢谢你，你真的是个很温柔的系统。他笑了起来。没有了，其实绩效什么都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工作中的乐趣了。和你在一起搭档，我很开心。而且阿姨，你一点都不笨，付出真心的人，从不应该被践踏嘲笑。我擦了擦眼角，我以后还能再偶尔见见你，和你聊聊天吗？恐怕不行了呢。他的声音也带着一丝落寞。这个世界以后不会再有攻略者来了，所以这次后，大概是真的不会再见了。这样啊，系统，五年了，我好像都没问过，你有名字吗？我们没有名字，只有编号。我的编号其实还挺吉利，是520。他叹了口气，可惜并没有给你带来爱情的好运。我摇摇头，我在这里得到的远比爱情要多得多。谢谢你，小五，我轻声。向远处举杯，系统愣了下，每次你开心的时候都和我说要去转圈圈，我想你一定跳起舞来很好看。他笑了，小五这个名字我很喜欢。再见，再见。晚风吹拂，我知道小五离开了。回过头，海岸的另一头是一片花海，每一朵花都摇曳生姿。我起身向花海走去，我最终留在了这个不再有攻略者的世界，一个充满了未知精彩的世界。我相信努力生活的人运气不会太差，相信我会将日子过成绚烂多彩的模样。我也相信不久之后的某一天，我仍会动心与值得的人相爱。我会大胆的坚定的迈向通往未来之路。